在白天排了密密麻麻的车，现在一部车也没有了。我的天！在法罗的最后一天，像是一份离别前的礼物。温暖的阳光，深蓝的天空，轻盈的白云和温柔的风。法罗给了我最好的一种天气。这些在日常生活里再普遍不过的景象，在这座群岛上却像一场稍纵即逝的梦。原本想着在住所随意度过这一天，但实在抵挡不住阳光的召唤，于是我开始了在法罗的最后一次徒步。这里应该就是徒步的起点，有一个门。刚刚查了下地图，好像走错路了，现在就重新走回刚才的地方。也没有 star， 然后也没有木头，也没有石堆，就什么都看不到，所以上去以后也不会知道往什么方向走。因为如果没有标记的话，这样走其实还蛮危险的。草地看上去很平整，但实际上里面很多坑坑洼洼，然后一些乱石，一不小心踩错的话，很容易就伤到脚。所以刚才查了一下地图，地图指好像是在路的另一边，所以我现在过去另一边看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找到起点在什么地方。这就是刚才来的那个门。应该是要往路的这边走。啊，到了，起点在这儿。看这有一张图，这个 hike。Moderate， 这里开始应该就有什么标记了。你看，像上面尖尖的，那里有一个小石头，这边，所以那个应该就是路标。所以现在第一个目标就是先上那个地方，看看什么情况，然后再决定要怎么走。这里还是蛮陡的，一下就上升那么高。我们现在一直跟着石头往上。这几年，我渐渐喜欢上了一个人的旅行，一个人去爬山。很多身边的人不明白，为什么要让自己这么累，甚至有时候还有点危险。但对我来说，这种辛苦好像在提醒着我，有些事其实是不需要被掌控的。以前的我习惯把一切都安排得井井有条，在能掌握的范围里规划好每一步。可一旦事情偏离了预期，我就会陷进一种自责与焦虑，而独自上路总是充满了变数，天气、遇见的人、路况，还有很多的突发状况。
其实什么都控制不了。但也正因为这样，我学会了顺着它去走。当我开始接受那些无法掌控的事，我就能在心里找到一种久违的平静。最后一个大斜坡攻顶了。不要上去以后，它前面再出现给我一个大坡，那我就要崩溃了。到了，终于是一片平原，没有上坡了，谢天谢地，终于到顶了。环视一下，这就是在制高点看到的壮阔的景色。太绝了吧，真的是。
在山顶待到忘我，下山时太阳已经斜照在山谷里，该是时候和法罗说再见了。回望一下刚刚爬的山我想我会一直记着他的。然后我也不是很明白大家都是怎么自拍的，我的手好累哦，我讲几句话之后我的手就酸到不行，就恨不得把这个 Pocket 3放下。Pocket 3已经没什么重量了，其他人还用一个三脚架，然后再架一部真正的 vlog 那种相机，怎么举的呀？我真的是想象不到。我现在已经觉得已经用尽我毕生的力气这样举这部相机走，大概讲了30秒的话吧，我就得休息了，我录不了了，拜拜。看到镇子了，回到起点了，终于回来了。这条路在白天排了密密麻麻的车，现在一部车也没有了，我的天呀！整个小镇又回到一个安静的状态了。我的车就孤零零的站着。In 500 meters, turn right onto Galen.结束最后一次的徒步后，在开车返程的路上，思绪随着车里的音乐起伏，带着一种不舍，一个不经意的转弯，让我来到了一条并不在路程里的岔路。也正是那个不经意，让我看到了在法罗最完整、最温柔的一次日落。空旷的山谷里，我独自看着属于自己的那场日落，心里浮现了一些人，一些事。人生里难免会有遗憾，他们就像日落一样，美到令人屏息，却也无法挽留。可即便如此，当你挺过漫长的黑夜，新的一天的阳光一定会再次照进来。谢谢你陪我走完这段法罗群岛的旅程，这是一个恰好发生在对我意义很重大的时间点上的旅行。在来法罗之前，我就知道回程隔天要住院动一个手术。面对不确定，心里难免会有不安和焦虑，所以我第一次的认真的想，要把这段旅程好好的记录下来，给未来某个时刻的自己。
当有一天我不能再像现在这样说走就走，这些画面会成为珍贵的记忆。现在回头看，一切都已顺利过去。而看着这些影像，我更深刻地意识到，每个人的时间都是有限的，能拥有的资源也是有限的。但只要你愿意，你随时都可以重新感受这个世界，去感谢，去拥抱这片给予我们生命能量的土地与海洋。愿每一位热爱生命、勇于探索的人，都能为这个世界温柔以待。